老乡，皮鞍怎么走啊？西瓜，3毛钱一斤，包天。老乡，我们是从平安出来的，找不着回去的道了，劳烦您给指一下呗。个个傻啊，3毛钱一斤，包天。就你俩呀，老乡，我来一个。哎，得嘞。老乡，平安怎么走啊？顺着这条路，再走1公里，左手边有一条小路，抄小道上去，就是国道了。得了，谢谢啊，坐在这儿。给2块钱吧。来，得嘞，拿好。哎，哎，俩重货。哎，停停。哎，停！哎呀，过来！大鹏子，你又出什么幺蛾子啊？哎呀，你，哎哎，我说呢，我就知道你憋不住了。我正在做潘师傅的思想工作，你先回避一下。回避什么呢？说起来，我也是潘江海同志的直接领导，说不定我还能帮你好好劝劝他呢。这个，来吧，你们继续。也行。潘师傅，是这样哈。刚才我们说哪儿了？楚政委，您就甭费劲了。局里上下，我不是第一个走的，也不会是最后一个。您呐，就给我批了，就算完事儿了，不用费口舌了，啊？楚政委，这个潘警官的思想动态啊，我还是比较了解的。他想辞职这件事情，那不是临时起意，很久以前他就有这个想法，但一直是雷声大。雨点小，这次他动了真格的，看来是下了决心了。会不会是跟得了这个2等功有关系？就刚刚取得了一点成绩，就开始翘尾巴了。请开始你的表演。潘江海同志，组织上这么多年培养你多不容易，局里现在上下正是用人之际，多少年轻的干警需要像你这样有能力、有经验、年富力强的老警察传帮带。你身上的这身警服，那不光是责任和使命，那还是荣誉。嘿，你这，楚政委，是不是得这样劝？对对对对对对，这些话也正是我要说的。崔师傅政策水平高，可是这些话一点用都没有。你对一个马上要跳楼自杀的人说人生多美好，人生多有意义，有用吗？那不废话吗？你得跟他说，如果他现在马上就死了，他还有没有什么遗憾？潘子，你要走没人拦得住，但是老夏的死咱还没刨出根儿呢，你走得踏实吗？这是郭局特批，让咱们协助禁毒队查案的申请。你还记得上回扫黄案带出的那包血片吗？这些日子你不在，我和棍子跟进了一下，我不想再多说什么。要不要跟我们一块儿把这个案子查到底，你自己看着办。楚政委，别忘了签字。关门。等一下，是潘师傅。喷子回来了。潘师傅不是要辞职吗？什么？辞职？潘师傅，你要是把这份辞职报告收回去呢，我就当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。不过，你要是还坚持呢，我也没什么要说的了。按照规章制度，该走流程的走流程。
从我的角度哈，我还是希望你再好好的考虑一下。不用考虑了。以前啊，我一直当他是说着玩的，没想到这孙子这回来真的了。潘师傅还会来吗？关门，长颈鹿。我真不去了啊！哎呀，想通了？嗨，这个句号咱们也得给他画圆了。没什么事儿吧？没事啊，怎么了？没事就好。我看你状态不太对。喷子，你真要走啊？这么多年都过来了，你图什么呀？图钱呗，还能图啥？你缺钱啊？我缺。谁跟钱有仇啊？你们知道人一年给我开多少吗？顶咱们现在十年的，趁我现在还值得钱。赶紧的吧，你这人啊，不是我瞧不上，就是太现实了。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行，你别跟我扯这些，啊，不现实又能怎么着？你成天的喝风拉烟，睡水泥管子去。我跟你不一样，你一人吃饱全家不饿。你们家条件不是挺好的吗？就是，人背头也有孩子呀，那背头的媳妇儿还没你媳妇儿工资高吧？那能一样吗？这崔斌都已经上班挣钱了。我们家婷婷还没上大学呢。我说呀，不是我瞧低你啊，这人一旦开始追求钱，就没劲了，哪有个头啊？是啊，我就低级了，你们高尚，行了吧？看我干嘛？你这怎么说着说着还急了呀？行了，人各有志，都少说两句。温子，一会儿我跟喷子去检查一下监控，你跟小吕去国生的房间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有价值的线索。嗯。给我调一下这个门口的监控。这就是。你看这包。估计是交货去，再看下一个。上次出事之后，这间房间我们一直没动。嗯，麻烦你了。你说国生的下线已经被老田逮住了是吗？对呀、啊，有什么问题？你注意一下他这几次出去和回来的时间，我记了一下啊，他有6次从出去到回来间隔2个小时，但只有3次只间隔了10分钟。哎，有没有停车场和门口的监控？要8号、10号、12号这3天的。把这画面给我放大，看一下这快递是哪家公司的。放下。
间里找着的。小吕，这回得通知田队了。这个跑太快快递公司啊，是去年刚刚成立的，全市只有东顺路这一个网点，地处偏僻。目前公司的主要业务呢，就是周边小区的居民和附近商圈的公司。现在在我市出现的这个新型冰毒雪片，主要集中在我市的南城区，也是在这家快递公司辐射的范围以内。另外呢，南城区禁毒大队在最近的扫毒行动中，也发现了跟这家快递公司相关的一些线索。三天前呢，我们通过群众举报，在南城区的金达小区抓获了一男一女吸毒人员，其中这个男的呢，还是一个挺有名气的歌星。我打断一下，崔师傅，哎哎，你们把手机叫一下。哎哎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来晚了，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。经过调查呢，这批毒品的源头应该也跟这家快递公司有关。说什么呢？这不是。现在看来，我们必须马上组织人手查一查这家快递公司了。大孙，你联系一下警犬队，让他们派两条警犬协助。咱们先分一下组。田队，我提一句，咱们这么大张旗鼓的去查，恐怕打草惊蛇。我觉得还是暗访比较稳妥。崔师傅，这家快递公司的嫌疑非常大，现在不光是你们发现了线索，其他线索同时也指向了这家快递公司。我们的原则向来是有毒必肃。这是有指标压力吧？鸟巢，鸟巢，六组麻雀已就位。鸟巢收到。让咱们离八丈远，在这儿守着，有什么意义吗？这毕竟是禁毒队的事儿，咱们几个老在前边不合适。将心比心一下啊！那干脆别让咱们参加行动，这寒碜谁呢？喂，听听怎么样啊？啊，工作那事儿，哎呀，没那么快，我这当一天和尚还得撞一天钟呢。我晚上下了班，过去换你啊。韩师傅，您手机怎么没上交啊？嘿，你这备用机。谁还没个事儿啊？你是这儿的老板啊？啊，对。怎么称呼？我姓宋，先生。宋小刚。没有发现可疑物品。你看看，我们小本生意，也就是挣点辛苦钱。我们可从来没参与过什么贩毒活动啊。你们公司近三个月的快递记录有吗？有，都在那。我给您找去。哦。喷子，你呀。你这事儿要让老田知道了，那小题大做起来，你够你喝一壶的。我还怕他这个。行动纪律该遵守，你还得遵守嘛。喷子，你这是彻底要放飞自我呀？是不是家里有什么事儿啊？没事儿，孩子有点不舒服。你早说呀，这多你一个不多，少你一个不少的。哎，站好最后一班岗呗。没事没事。这个人是你们公司的吗？好像是。对，是小张啊，他以前是我们公司的，去年公司刚成立的时候，他是我们第一批快递员，不过他没干多久就离职了，说是回家结婚去了。你的意思是，他去年就离职了？对啊，去年就走了，而且走得挺突然，连制服都没还给我们。他咋了？我们现在怀疑这个人跟几起贩卖毒品案有关。你这儿现在还有他的入职资料吗？比方说身份证复印件什么的。应该有。小陈，你把员工资料找出来。另外，给我看一下你们公司近期的收发货记录。啊，没问题，都在电脑上。走啊，嘛呢？怎么来这儿啊？我大哥在里面耍呢。
你放心，我东西安排好了。我大哥现在对你啊特别感兴趣，你到这好好表现啊。走。不是，我不能来这儿。为什么呀？这铁锹厂子。铁锹谁啊？你告诉我。铁锹是董虎弟兄，这 KTV 真正老板也是董虎。大哥，你现在不跟董虎混了，你知道吗？你怕什么呀？不是，我还是觉得不太好。瞅你那窝囊废那德行样，你爱去不去？我告诉你，小雪的事儿你也别操心了啊。小雪她瞎了眼了，跟你这么一窝囊废，她他妈倒了血霉了。这是我老大小青哥啊，小青哥，杨过兄弟怎么称呼你来着？程彪，您叫我彪子就行。彪子，来，走。彪子，说你以前是跟虎哥混的，是是，还跟虎哥的女儿在谈恋爱，是，挺好的。我以后想跟您混。哎，对对对啊，老大老大啊，彪子刚从董虎那出来啊，这两天一直跟我说就要铁了心的跟您混了。跟我混什么呢？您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还有这种事儿，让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。哎，妹妹。帮我叫一个服务员进来。好。先生，有什么需要吗？没什么需要，就需要你站那儿，站好了，别动啊。脆的。你刚才不是说我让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吗？怎么现在怂了？那个先生，要没什么事儿，那你们就先玩，我先出去了。站那儿！让你走了吗？回来回来。彪子，哎哎，这是你虎哥的厂子，你知道吗？知道知道知道。嗯，你这瓶子要是砸下去，你以后就是我的兄弟，你的事儿就是小青哥的事儿。你这瓶子要是砸不下去，你还是回去跟你虎哥混吧。嘛呢，彪子？你什么样要小雪的照片了？你干嘛呢？这是我大哥，你不给面啊？上手啊，打他呀！你混不混了？铁桥哥，你可算来了。人还在吗？在里面呢。嗯，怎么样？白折腾一趟。嗨，有时候明明知道是白折腾，那也得折腾一趟。你想啊，国生死了，那个歌星被抓都上新闻了，而这两件事情的背后都有那家快递公司的身影。如果我们不大张旗鼓的去查一查，是不是让他们更加警惕了？他们是不是就更加谨慎隐蔽了？反倒是现在这么一查，他们心里的石头才能落地，咱们呢也能争取更多的机会。有点道理。那快递员查了吗？查了，用的是假身份证，越是这样越可疑。这么一家小小的快递公司，两起毒案都跟他们有关，绝对不是偶然。其实今天我也是搂草打兔子，能查到些什么那是最好，即便什么也查不到，我也早有准备。那就说说吧，打算怎么干？这么晚叫我来，不是打算请我吃宵夜吧？请吃宵夜没问题呀，崔师傅，我吃人嘴短，你得支招啊啊！我猜你肯定已经有方案了。这不是明摆着吗？明枪暗箭，明枪你已经使过了，就剩暗箭了。不谋而合，我今天看了他们公司的收发货记录，里边有猫腻儿。他们公司常年招聘快递员，只要咱们派个人进去，想办法找到加密的货运记录，就能刨到根子上，找出毒源。打算派谁去？熟脸肯定不行啊。
其实你早就想好了，所以白天行动的时候把我们安排在外围。我们三个老的肯定不行，那就只剩一个人了。你是吕征啊？是。这是你的工作服，你负责文化路和高新路这一段。哦，文化路是吧？对。好嘞，谢谢啊。走，我带你看看咱们厂的工作环境。宋总好。哦，宋总好。这就是这人啊，宋小刚。对对对对，咱们宋总。这是咱们那个签单子的地方，每天发货之前要先签单子，然后再发货。哎，要不你先试一下这个服装，看看大小。哦，行。哎，这二楼是他办公室吧？对，这是那个宋总办公室。他是不是每天都差不多这点来啊？有时候会晚一些，但基本上都基本上这点是吧？看来挺顺利。顺利是顺利，可是快递员没用啊，成天跟外边跑，都不带回公司的，根本就接触不到要查的资料。一步一步来，先摸清楚情况，再有针对性的下手。你这身上什么味儿啊？刚送了趟50斤的猫砂。这快递员可真不好当，累啊。赶紧趁热吃，你徐师傅特意给你加了俩鸡腿。谢谢师傅。抢的？怎么抢的？不是有合同吗？这年头合同管什么用啊？人家对方也有合同，还有债权人的授权，说是这两笔欠款啊，转给他们收了。咱们是折腾了一个多月，他们呢，3天就让欠债的人把钱给还上了。他们怎么干的？嗨，那300万的项目，把欠债人的老婆给逮了，又拍裸照又拍视频的。那500万的更狠，直接把孩子给绑了。够黑的啊！什么来头？据说领头的是个年轻人，30出头，瘦高个儿。30出头。哎，对，他有两个手下，像是东南亚一带的人。这样啊，嗯，你先别声张，我去找客户再了解了解情况，咱们再说。啊，成。哎，什么？行啊，你说你这自己摔的？啊，喝多了。喝多少啊？能把自己摔成这样？这都骨折了。寸劲儿呗，可能是我骨质疏松。行。你是 KTV 老板吧？啊，我是。你说你们这 KTV 是你们员工自己砸的？哎，一帮小屁孩喝多了瞎折腾，没伤着人。监控呢？监控为什么不开啊？啊，老化了，这不是正准备全面升级呢，所以就没开。行，你们真行。我可提醒你们啊，这作伪证可是要负法律责任的，知道吗？哎，知道知道。哎呦，我懂法，我们不敢。行了，这是我们电话。哎，想起什么事来记得打这电话啊。哎，好嘞好嘞好嘞。我告诉你们啊，你们玩什么猫腻我不管，自己折腾自己可以，但是别拿我们警察当傻子。这哪敢呀？尤其是别招惹老百姓。哎，是是是，你不是懂法吗？对，不然的话，后果知道吧？啊，知道知道。成，那辛苦了啊，慢走慢走。谁报的警啊？应该是个新来的。不懂规矩，找着了，开了。明白。
这点钱先拿着，好好养伤。哎呀，虎哥，这点小伤不算事儿。虎哥让你拿你就拿着吧，你这也算工伤。天桥，动你的什么人呀？一个年轻小伙儿，30多岁，瘦高个，好像叫什么青，带了一帮小弟，其中有一个不像咱们这边的人，好像练过泰拳，我还真看过他。对，虎哥，彪子现在跟他们混了。彪子，校训那边有消息了吗？已经派人在找了，可是一直没找到。冲我来的呀，是不是冲着你来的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咱们的合作呀，恐怕得暂时停一下了。这么说，我这两单生意被抢，你都知道啊？不但我知道，连我大老板也知道了。你看看这个，再容我几天啊！这次这块骨头有点难啃。我容你可以呀，但我们老板不容我呀。这都是谁拍的？是谁我不能告诉你，我只能说现在我也是岌岌可危了。虎哥，你多保重啊。喝多了吧，虎哥，这么晚一个人出来啊？你谁啊？哦，您不认识我呀？我以为您认识我呢。小杂嘴，我管你谁呢？没关系，你不认识我没关系，咱们就认识认识吧。咱标一下怎么样？谁先到前边那个收费站，谁就算赢，敢吗，虎哥？你有病吧你？你要是能赢了我，我就告诉你，小雪在哪。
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你瞧，把孩子饿的。哎，饱了。情况摸得怎么样？啊，他们那快递公司啊，一共有20个快递员，分布在全市，但是主要都集中在南城区这一片。每个快递员呢，负责一个区域，我就是负责文化路到高新路这一段的。这些快递员把当天收来的快递送到仓库，就会有其他区域的快递员过来接手，负责递送。国生住的宾馆和那个歌星的家分别在两个区域，所以那个用假身份证的快递员不应该一个人同时覆盖这两个区域。这么说来，要么这快递员就是冒充跑太快公司的，要么就这公司内部就有一条暗线。没错。公司里的情况怎么样？这个快递公司啊，是每天早上7点钟开门，快递员开始分发任务。老板宋小刚会在每天10点多到公司，下午5点就离开。而公司的关门时间呢，是晚上9点钟。当天的全部货运记录都在宋小刚的电脑里备份，但是他的办公室在2楼，一般不让人进。我只要能搞到宋小刚办公室的钥匙，应该就能查到完整的货运记录。你有办法搞到宋小刚的钥匙吗？还在想。我帮你想。欢迎各位，今天我在这给你表演一个咱们中国的一个古典戏法，叫三弦归洞。手里边手后边没毛病，两个板词儿的，三块糖，一根筷子，看看你的眼快还是我这手快，都看好，瞪大眼睛看好，轻轻的，看了吗？把空碗盖上了，先把这块糖拿起来看好，盖上这一块，盖上这一块，拿起这一块来，进，这就两块，没看清，盖上两块，这个不动，过去，这边没有，这边3块，这是怎么过来的吗？啊，这就是咱们中国的古典戏法，是三弦归洞，咱就有钱的帮钱场，没钱的帮人场，啊。谢谢一辆公交车上的钱包全偷了，轰动全城，风云人物啊！不止一整车，有4个没带钱包没偷着，好汉不提当年勇。你以为我夸你呢？还真把自个儿当好了。没有没有，当年一时糊涂走上歪路，现在已经重新做人了。是这样，我们现在办个案子，我们这小伙子呢，你得给培训培训，教他两手。哦，不敢不敢不敢。这别磨叽了，赶紧的。小同志，你把这个糖啊藏在你的身上，一会儿把这个糖拿过来。行了，拿吧。你们三个那么看着我，我怎么拿呀？你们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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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赶紧教他啊！我们待会儿就走。等会儿，糖没了。在这儿了。你什么时候拿走的呀？对不起啊，宋总，没长眼。哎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没伤着您吧，宋总？实在抱歉，实在抱歉。嘿，这老小子，什么时候塞我兜里了？要不说他是贼王呢，防不胜防。哎呀，这幸亏是给改造好了，这要是还流窜在社会上，得造成多大的危害！
怎么分？谁怕谁呀？欠我一顿饭啊！你们谁见着我钥匙了？哎，没有啊，宋总。这个没有。他愣着干嘛？帮我找找啊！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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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进院干啥？都看看啊！嗯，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宋总。小吕，小吕，看见宋总钥匙没有？钥匙？没有啊。钥匙没了。掉哪儿来了呢？没看着啊。哎，是不是掉到二楼了呀？二楼。我给您看看去啊。啊，二楼？不可能。我记得我放包里了。您再好好找找孙总。二楼也没有。咦？哟，在兜里？怎么在我兜里呢？刚才摸了还没有呢。这邪了门了，这是。找到就好。弄这幺蛾子干什么呀？我们俩一前后给你把风，不就完了吗？这是高科技，徐师傅，不是我说您啊，你也该与时俱进了。来，您俩看啊，点这儿就能调出周围的监控探头。这是前门的，然后这个是后门的，这是路口的。然后再点这儿就可以放大，看得更清楚，会了吧？简单，这还不会吗？就是。你也太看不起老同志了。没有没有，小心点，任何情况对讲联系。等我好消息吧。嗯。效率顺利吗？一切顺利，正在写密码。收到。那儿一个人溜达半天了。哪儿？这不能放大吗？你放大看。没事儿，别大惊小怪的。哎，这画面怎么缩回去？点那儿，哪儿？那儿。不对呀，这其他的画面都看不见了。问小吕。别，你别给他添麻烦。这么点小事还捣鼓不明白吗？挨个点一遍。门坏了吧？We'll be right back.
将要去哪里，带着什么目的，穿过黑暗守一个黎明，总有人先离去，没什么值得可惜，不散不言息，给善良一个结局，给自己